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我們歡迎前立委蔡正元蔡委員。思敏好，大家好。國際情勢專家賴岳謙老師。主持人好，觀眾朋友大家好。還有陸軍退役少將李正傑將軍。思敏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好，觀眾朋友，今天節目一開始，趕快來關心到是美國的白領失業潮，這個是裁員潮來臨了嗎？這個大海嘯，川普最新消息在今天早上台灣時間，我們看到他的18分鐘的這個演講，政績現在被嘲笑說是秀詩林秀啊。那麼我們關心到是克魯曼經濟學家也示警說，美國經濟衰退已經陷入在前期了，美國經濟撐得住嗎？今天會一起的來做關心。3個火線話題，今天請來賓幫我們做解答。這一場這個演說高達了18分鐘的時間，被外面笑說是吹牛秀，因為川普他高喊說，在他的執政之下，美國的物價狂跌，就業率不斷的創下新高。但是實際上，我們看到了一些最新公布的數據，美國在今年前11個月已經有超過110萬人被裁員了，這個數字較去年暴增了54%。知名的科技業包括了亞馬遜、谷歌等等，微軟裁員人數總共加起來好幾萬人。美國選民接下來還會相信川普的話嗎？這是第一個。第二件事情，我們來關心到的是，現在白領方面大裁員已經擴散之後，經濟學家克魯曼警告說，現在就是美國經濟衰退的前期了。包括了穆迪也在預估明年2026美國經濟衰退風險高達42%，2026年的經濟會表現如何？等一下我們也會一起的來做評估。最後來看到是川普這一次在演講中，他特別提出來的未來的幾個計劃，包括了將會減稅，還有他說呢會換鴿派的聯準會主席來救經濟，能夠救得了嗎？政策之下，生活對於美國人來說會不會有所改善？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都會一起的來做關注。這一場川普上任1年交出的史上最自信的一場演講，我們要來看到他一開頭就先狂批前政府，他點名了拜登，他說我是在接手你的爛攤子啊。那目前接下了之後，正在努力讓美國比以前變得更強大。那麼我正在把它修好，他也誇口說自己的邊境政策從最爛已經變成最好了。他還自誇解決了中東3000年來的衝突，但是我們知道以色列到現在建國也才77年。我們先來看一下有關於川普他這場演講最新畫面。11 months ago, I inherited a mess, and I'm fixing it. 1 year ago, our country was dead. We were absolutely dead. Our country was ready to fail, totally failed. Now, we're the hottest country anywhere in the world. We are sending every soldier $1,776. 好，這一場演講被稱作是老王賣瓜，自賣自誇。他同時呢也宣布了一項政策的利多，說要給軍人超過美國100萬的這些軍人，每個人可以領到1100多美元，換算新台幣大概是5萬多元，這個叫做戰士紅利。好，先來關心一下，因為他非常的自誇，說自己把這個美國的經濟搞得非常的好。那生活成本，我們先來看到他談民生，他說呢，我真的已經讓美國的物價大家都可以明顯感受到已經快速的飛快的下降了，包括汽車的價格現在也狂跌，火雞價格他說跌了33%，遭到美國的農業部打臉哦。他說今年火雞批發價不但沒跌還上升，但真相是火雞它本來就是一種虧本的商品，零售商通常會故意賣的比較便宜，把民眾拉進到賣場裡面去。好，第二顆震撼彈，他不斷的自誇的就是他說呢，美國的就業率、就業人口，他說創下了新高，新增就業100%哦，來自私部門。但是我們也要來看到最新公布的這個美國的就業率前11個月，我們來看到他說呢，裁員人數超過4000家企業，裁員人數超過了110萬人，較去年暴增了54%。光是11月份的失業率新增了70萬人，更是創下了4年來的新高。好，再來看到的是當中呢，幾家剛剛說了嘛，這個裁員人數最高的幾家企業，包括了提到了英特爾7.5萬人 ，UPS 4.8萬人，亞馬遜3萬，雀巢1.5萬，微軟1.5萬。Panasonic 1萬，但是實在是太多了，其實念不完。至於大家很關注的這個關稅問題，現在表現如何？川普他就說了，只要企業來美國設廠能夠
免關稅，就已經吸引到了大概有18兆的資金來這邊，涵蓋了各個範圍領域，包括了 AI。到汽車製造業等等，但是我們來看到高盛的最新數據顯示呢，這個有關於這個2025年美國消費者啊，一共是要吸收自己的關稅成本高達了55%，企業要吸收22%，外國出口商則是要吸收18%。節目一開始特別請教賴老師了，如何關注這一場18分鐘的演講？他不斷強調了物價下跌、就業創新高。川普現在要救自己啊，因為他本身面臨迫壓的危機了啊，因為甚至連 CNN 就直接說你已經是一個迫壓總統了。我想這個最主要有幾個因素，第一個因素就是前一段時間的期中選舉的前哨戰，川普慘敗，不管是紐澤西州、紐約市啊的市長的選舉、州長的選舉，以及這個加州的這個選民。這個從劃分選區從劃分的問題，川普都輸了，所以很多人說你的期中選舉的前哨戰慘敗，那會影響到他的期中選舉。最近的民調都出來了，最近的民調總體上來講，它其實沒有下，39比上次的民調是38，其實還略微成長了1%啊，但是是在正誤誤差的3%之內，但是它的最大的危機是在於它 MAGA 的核心圈。已經分裂了，已經往下降了。之前他 MAGA 的核心圈大概是在26到29的支持度，可他現在跌到20上下的這樣的一個支持度，等於是重挫了6%左右。我想川普他最擔心的就在於，如果他的 MAGA 的核心支持度再往下跌的話，他對共和黨的控制力就會有問題。為什麼？共和黨本身這個他的當選與否要建立在他的基本盤，也就是川普的基本盤那個20%或是26%，他會構成他的共和黨的候選人，他不會落選，但是不一定當選。也就是說，這個話可能會有矛盾的。如果沒有這個川普的基本盤，他一定當選不了。所以他一定落選，所以他一定需要川普的基本盤。可是有了川普的基本盤，不一定能當選，那還要看他個人跟中間選民。可是他沒有川普的基本盤不行，川普就控制他的基本盤，能夠控制整個共和黨。我想這個是很重要的。那川普現在要救他自己的時候，他該怎麼辦？我覺得他批拜登是有道理的，因為這4年以來，拜登把美國的經濟搞壞了，不斷的印鈔票，圖利他的盟友。但是問題就是，川普的關稅沒有辦法幫他解決問題。也就是說，他的關稅政策沒有辦法創造更多的就業機會，沒有辦法減低物價，沒有辦法使聯準會願意降息。我想這個也是不爭的事實。所以他的18分的演說我覺得對於很多的選民來說是不會買單。但是 MAGA 在這個部分裡面，他強調了軍人是他的鐵票。對。第二個就是藥品下降，這也對他來講是有幫助的。對。所以我個人覺得他的訴求對象已經很明白了。先鞏固住他的基本盤，他的戰略應該是放在明年。好，所以確實這一場演講到底民眾買不買單？我們先來看到一個最新的針對美國還有川普這個整體的民調，39%是認同他的整體施政的，只有39%。那再來就是說，認為他處理經濟處理的還可以的，只剩下33%。也就是說，這個真的過去拜登留下來的這個爛攤子，現在看起來民眾認為川普也沒有能力去解決。最後在生活成本控制的這一題上面，支持率更是只有27%，連這個諾貝爾經濟學家都出來講了，克魯曼他直接示警，美國經濟已經正式進入到衰退前期。尤其克魯曼特別提到了有關於美國的就業數據，他認為說疲弱到現在可以認真的去擔憂這件事情了，也就是衰退即將降臨。包括穆迪最新分析報告顯示，2026年美國經濟衰退幾率達到42%。委員怎麼看有關於明年2026美國的經濟衰退可能性？換上鴿派聯準會主席就能夠救經濟嗎？還有這一場18分鐘的演講，委員如何看？他18分鐘的演講當然是自吹自擂了，有的真的，有的假的，然後有的真的誇大，有的假的，基本上就是故意把它說得微不足道。
但整體來講的話，美國明年的經濟會什麼狀況？我個人認為會維持平盤，不會什麼好，也不會什麼壞。原因在哪裡？就是說，明年的確是因為關稅課徵的問題，使得很多的美國的生活水平上升。因為美國之所以能夠維持一個高生活水準，就依賴着進口廉價物品。那廉價物品上升了，咖啡漲，牛肉漲，然後 Costco 裡面每一樣都漲，因為跟關稅有關吶。那加上為了打地緣政治啊，打地缘這個競爭啊，搞亂七八糟的，所以唯一的經濟結果那是進口貨物漲了。那他想說要在美國自己生產。那美國自己生產什麼都貴啊，所以生活物品會上漲，這是一個必然的趨勢，而且這是川普自己搞的，沒有別人搞的啊。那可是有沒有因為這樣子而很多的物品下跌？對，汽車真的是下跌。為什麼汽車下跌？因為以前汽車漲的時候是拜登的政策要淘汰燃油車，那現在他反而倒過來打壓新能源車，所以燃油車的繼續就原來的模具、原來的材料就繼續生產下去了。所以難免中古車會倒出來，所以整體汽車價格下跌哈。但是這個壞的方面也有一個好的方面，就是他拿着槍到全世界去要人家投資，所以資金在明年都會大量回流。大量回流的話，他的投資金額支出會大量增加。那同時呢，這個整個就業的數字也會增加。對。那現在所謂的失業率砍了很多，是因為結構在轉變。那很多過去 call center 的不用了，改用 AI 啦。這個很多的行業，可是基本上來講，雖然有裁了100多萬人，可是美國總共的就業數是大概800萬人。以上在運轉哈。當然，它3億多人口，大概有新增加700多萬，所以林總總來講，淨增加大概6萬多人。那是有史以來最少了，最少了。可是即使是如此這個失業率還輕微上升到大概1年多來最高的數字已經到4.6%。那4.6%就反映在很多的行業表示薪資就會降低再加上通貨膨脹雖然是很溫和，但是也超過美國人的忍受程度已經2.5% 以上了。所以整體來講，美國人日子不好過。那 GDP 虛胖因為他明年的 GDP 可能每一個人均所得 GDP 有可能會到達9萬塊美元。而相對的，中國大陸的 GDP 大概只有13000到15000塊，差距差不多6倍左右。可是問題是，在美國一個漢堡同樣的東西，在中國大陸至少快10倍所以中國大陸雖然是 GDP 少，但是問題它的生活水平並沒有比較差，原因也在這裡。所以我們整體來看，就是說明年會不會降息，要看那個聯準會主席是誰。如果是哈塞特這種降息國家隊，那就降息幅度就大了。那如果是那個什麼沃特，那個看起來不像是降息国家队，会降，但幅度不大。那這個時候就邊走邊看嘛。那如果降息幅度不夠的話，美國經濟會在平盤下來一點點，但是不會衰退。好，剛剛特別提到嘛，所以會不會降息這件事情，因為川普已經選了一個他希望是鴿派的聯準會主席上任。如果真的降息了，接下來對於美國經濟會比較好過嗎？這是第一個問題。順便也看到川普提出的是說要減稅，這一些問題加上一起的話，就能夠改變美國現在目前的狀況嗎？將軍又怎麼看？我不認為美國人民來講，在明年日子會比較好過。從幾件事情看出來，這次川普18分鐘演講，他演講的主題是什麼？是讓美國再次負擔得起。那是不是言下之意就是說，美國人民現在負擔不起他們一般基本的食衣住行、基本生活所必須支出的費用，老百姓負擔不起。所以川普這個演講很明顯的就是承認，換個角度來看，就是承認自己美國現在老百姓生活負擔很重。第二個，我們從一個數據上面就看得出來，就是美國川普現在今年的支持率，從他原來剛當選的47%跌落到現在剩下39%。那中間這個落差，我覺得對美國老百姓
那當然絕對不是因為你這個川普拿到有可能在加沙勸核止戰啊，或者是俄烏戰爭有所成效獲得的這個這個支持率哈，我覺得很明顯的，這支持率會下滑，就是因為美國人民生活的比較艱苦，所以你的支持率會下降。那我想說會造成美國這種生活會比較貧困，有幾個原因。第一個來講，當然就是關稅的問題了。你美國自己，川普自己本身錯誤的關稅，你貿然去要求這些關稅，然後想要製造業再回到美國，但是沒想到的卻是讓進口的成本這個普遍的增加，尤其是說老百姓生活所要的日常生活所需的用品來講，不斷的增加。第二個来講，我覺得川普自己的個性有很大的關係哦。他自己承認自己是酒鬼個性，雖然說他滴酒不沾，但是他酒鬼的個性，什麼叫酒鬼個性呢？就是激進，然後這個變化莫測哈。喝了酒的人就經常胡說八道，所以人家為什麼講他Taco啊？為什麼講他激進？就是這個原因。在這種狀況下，我不認為他的新的經濟政策有助於美國明年老百姓的經濟生活改善。好，謝謝將軍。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這一節中美之間在科技戰，我們要帶觀眾朋友來關心到的是中國大陸它的 EUV 原型機正式的曝光了。西方神話等於破防了嗎？今天會來關心到的是中美科技是否正式進入脫鈎倒數，3個火線話題，我們今天會來做討論。第一個 EUV 一直都被中國視為是，一直被西方視為是中國一直過不去的一個門檻，但是沒有想到如今呢，原型機正式的現身了，代表西方神話破功嗎？第二件事情是，這個 EUV 的出來啊，其實是在相當艱苦的一個環境之下出來的。幾個條件包括它是零進口的，而且是在西方國家全面封鎖下，所以出现了這個 EUV。代表說美國的科技封鎖制裁是不是失效呢？最後也會來關心，除了 EUV 有這個正式的突破之外，今天我們會來看到算力三雄的崛起，代表大陸已經準備好了要打造完整的紅色晶片鏈了嗎？中美科技脫鈎是否進入倒數？好，我們趕快來看到這個是最新的一個科技界震撼消息，而且報道來源是來自於路透社。路透社西方媒體做的獨家報道說，中國大陸現在深圳這個地方進行的是一個非常高度保密，而且是舉國都動起來的一個超級大計劃。這個計劃呢，被稱作是曼哈頓計劃，主導者是這個習近平的親信，也就是丁薛祥。他們預估呢，2025年初就已經打造出了這個第一台的 EUV 的原型機極紫外光機哦。而且呢，這個消息來源它不是一個概念而已，也不限於過去好像只能做 DUV 而已。現在它已經確定了能夠穩定的產出13.5奈米的極紫外光源的一個實體的設備了。大家要知道，這個目前呢能夠供應這樣子的一個設備的，就是這個艾斯摩爾全球唯一的供應商哦。而且呢，當初他打造這個機器的時候，花了非常大的心力，燒了數十億歐元之外，2019年花了非常久的時間，高達20年的時間，才在2019年勉強商用出來的這個 EUV。現在看到說大陸不到10年，恐怕就會被反超嗎？能夠在不到10年的時候就做到這樣子的一個 EUV 嗎？如果真的成真，也代表正式打破西方認為 EUV 是中國永遠過不去的一個門檻。賴老師怎麼看？當然這個是一種不具名的一個報告了哈。所謂的報告是說他們採訪參與這個極機密的核心人物的工程師，然後他用的是另外一個身份證件，他的訴說。我個人的推斷是他要接觸到這些工程師不容易。既然是換了身份證，而且身份級保密，而且整個設備都是在嚴密的警衛的管控下，那這個記者怎麼能夠接觸到這一位工程師？而這位工程師怎麼願意跟他說這個情況？為什麼？因為他為什麼要換身份證？如果按照這個媒體所說的，他為什麼要換身份證？就是因為相當有可能他會牽涉到美國的法律
的懲罰或者制裁的問題啊，所以才要換身份證。那他為什麼要接受一個採訪，去告訴給自己擔這麼大的風險？所以我想這個報道所引用的，他直接貼身問到這位工程師，我想這是假的。哦，但是我覺得業界裡面的消息是真的，也就是說這種傳言事實上是真的。也就是說應該有這麼樣的一個計劃，有這樣的一個實驗室，有這樣的一個極紫光，因為這個極紫光的這個 EUV 的這個訊息，事實上大陸官方也有隱隱約約的也有透露，也有講。可是這一次真正的重點是在於說，中國大陸已經第一次發射出極紫光源這個問題，這個才是真正的突破，是在這裡。我想他們這一次報道的就在於說，這個光已經可以打出來了。那這個光能夠打出來，在大陸來講就是一個很大的突破。其實，在 ASML 來講也知道這是一個很大的突破，因為只有把這個光源打出來，它才能夠開始做修正嘛，開始做優化，然後讓它能夠產生非常細的刻蚀的這樣的一個能力。那接着就是想辦法優化的問題了。所以 ASML 他當然會緊張，那當然他認為說2028年太快了，他的推斷是認為2030年，所以他的推斷是中國大陸應該是做出來了，但是不會到2028年這麼快。因為要到商業運用量產，他的估計是2030年。可是你知道，常常歐美人的估計是根據他的經驗、他的知識啊來去作為支撐的。我記得台灣有一位這個台積電的某創始人啊，他當時也估計這個中國大陸的半導體要趕上啊，要到5奈米或者7奈米，他認為不會很快。他搞不好認為還10年還幾年都說不一定，可是問題就在於沒有多久7奈米就走出來了。現在開始往5奈米、4奈米的方向在走，這代表什麼？用個人的過去的西方人的經驗來看中國問題，常常都會馬失前蹄。是。那因此，這位 ASML 的 CEO 他估計2028年可能性不大，2030年可能性才有。那很有可能他也會馬失前蹄，說不定不到2028年就做出來了。好，那同樣問題呢，委員又怎麼看呢？就是首先是這個報道的真偽性，那如果真的有機會的話，可能還有哪一些技術關卡是大陸要突破的？還很多了，還很多哈。這個目前報道說已經做到13.5奈米的極紫外光，因為極紫外光不是自然界的光線，是人造出來的光線。是。而且它是在真空中把那個錫變成這個氣態的小錫晶球，在真空中用雷射照射，使它產生這種波長只有13.5奈米的極紫外光，所以它是一個任何東西都會被吸收掉所以不太容易運用的一種光源但是它可以做出刻畫出什麼3奈米、5奈米、7奈米的這樣的一個比頭髮絲還細的線條，它的厲害是在這裡，而且非常清楚的顯眼，那有關於中國大陸做出13.5奈米極紫外光的這種新聞已經很久了，就是說你這個光線能不能做得出來是第一步嘛，可第二步現在有點比較困難，就是說你要把它收集起來，把這個極紫外光收集起來，然後經過多重鏡片反射。它幾乎不能夠任何東西吸收，所以一定要用特殊鏡片來反射。目前這套特殊鏡片反射的系統能夠比較精準，可以到達用來做光刻機的，目前只有一家，叫做德國蔡司光學系統。对。那因為美國人不讓這個德國賣給中國，所以這個中國有沒有哪一家？因為還沒有任何消息說中國有哪一家做鏡片的、做光學儀器的，能夠做到像蔡司這麼等級的一個光學反射系統那如果這兩個突破了以後，另外的就是精準的這個所謂的機械構造系統，因為你那個晶片移來移去就要很精準，咔嚓砰，咔嚓砰，我那是一個，那這個東西對中國比較沒那麼困難度了沒有那麼困難度，最困難的應該是在蔡司光學系統，因為這個光很討厭就像一個千金小姐一樣，一定要好好的照顧，要不然光很容易就消失掉很容易消失，不太容易伺候的，真的不能伺候。然後因為蔡司的光學系統
那種鏡面反射的，做得非常非常的精準，全世界只有他一家做出來。目前還沒有聽過哪一家公司做出來。那如果中国能夠克服的話，那就是一個很大很大的突破。好，这個是有關於中國大陸在半導體這個上面，在硬體上面的一個關鍵的技術的一個設備。那另外一方面，美國焦慮的事情，還有大陸現在也力拼它的算力，而且最近傳出了許多的好消息同步成型。3個，第一個，我們看到它的木犀表現推出了首款全國這個產通用的 GPU 叫做犀雲 C600 IPO 哦，首日飆漲了700%。再來看到算力三雄的總市值突破了1兆人民幣，包括了算力三雄寒武紀、摩爾線程跟木犀。再來就是2025年大陸的 AI 晶片市場規模達到了1780億人民幣，3個好消息，代表大陸已經準備好打造100%，有機會嗎？紅色的晶片供應鏈，中美科技可以脫鈎了嗎？將軍怎麼看？第一個我們看好，雖然說美國近期它答應這個給中國出口 H200的晶片，但是新款的 Blackwell 它還是不願意賣給中國。對，可見美國在科技方面來講，對中國小院高牆的這種科技管制持續手段還是有的。所以這種狀況下，中國一定要想辦法突破哈。那木犀可以說就是一個突破的一個關鍵節點。那木犀它的創辦人哈叫陳維良。他在2009年的時候在上海成立這家公司哈，那這個陳維良本身他就是 AMD 的之前的員工，那所以他懂得怎麼樣做這種 AI 晶片。那他回到中國以後，自己成立這家公司來發展所謂GPU， 這個是 AI GPU 的一款晶片哈，設計其實他以前已經先在這上市之前。它已經有一個這種晶片出來叫 C500 哈，那 C500 當初的規格是比照 NVIDIA 的 A100那款的規格哈，但是它不以此為滿足，它是因為這個晶片一定要持續不斷的精進嘛，這個每天如果說你這個停止的話，你就是會退步，所以它現在在做的叫 C600這款晶片，那目前來講已經成功了，而且它整個製造過程從開始的 IP 設計。然後到晶圓製造，到最後封裝測試，都是在中國一路完成的，可以說不用假借外國任何國家力量，它可以獨立完成。我想也因為如此，它有這個能力。雖然說目前來講，它比這個 NVIDIA 的這個Blackwell可能還要有一個差距，還沒辦法趕上。但是假以時日，它必然有機會可以趕上。尤其是說，它目前研發的是新的一款，已經開始在研發了。就是現在做到 C600嘛，對，它之後要做到 C700這一款。如果做到 C700的話，它的效能大概比照這個 NVIDIA 的 H100的水準哈，那就有機會更成功。也難怪這款晶片剛一上市的時候，不是晶片剛上，這家公司剛上市的時候，它的股價在當天馬上飆升到700%，代表中國人民哈對這款晶片的信心度還是很高的。好，謝謝將軍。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有關於川普在這個委內瑞拉的布局，這一次是真的不演了。美軍直接把自己的刀亮出來，直接搶石油，封鎖委內瑞拉，同時也炸船來蓋牌哦。拉美是否淪為美國的新殖民戰區？今天我們會一起的來做關心。我們來看到這一次，川普直接在他的社群媒體上面直接下令了，說對所有進出委內瑞拉的所受到制裁的這些油輪要實施全面而且徹底的封鎖。他乾脆說了，上面所有的石油土地從我們手上偷走的資產，我們現在全部都交還給美國。好，這一消息出來之後，大家就在看說，這個不是制裁吧？這個是直接海盜在做搶劫嘛？因為呢，目前委內瑞拉它的石油對他來說其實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但這背後還有劍指中國的意思嗎？等一下我們會來
做一個比較深度的解讀。先來看看委內瑞拉石油到底有多重要呢？它占它的石油儲量大概是達到了3000億桶，占全球是最多的。委內瑞拉它的日產量更是達到了100萬桶。那麼石油更占委內瑞拉出口比重是達到了9%，8成出口石油流向中國大陸為主，是最重要的一個市場，剩下的一些10%幾才是流向了美國。所以呢，這個時候川普他說他直接偷走這個委內瑞拉，偷走美國的資源，又下令要封鎖石油，他是不是也不演了？就覺得說啊，我乾脆直接掠奪好了。委員怎麼看？川普總統以前說台灣的晶片製造是偷美國的，在他的眼中，全世界都是偷美國的，好像這是美國自己的東西。現在連委內瑞拉的石油都是偷美國的。我不曉得美國人看到這樣的一個說法，會不會覺得很汗顏？怎麼有一個堂而皇之的把搶劫人家的東西當作是在討回他原本的東西？美國也有很多的有良心、有知識的知識分子，對川普這種說法竟然不吭聲。美國的媒體對這種說法也沒有人批判，好像在縱容他，或者自己以為本來就這樣。這個是美國在道德跟精神上墮落的一個象徵，就是選出這種總統講出這種話，很令人意外，也很令人壓抑。委內瑞拉本來就是一個窮國家，你別看它蘊藏量全世界最多，但是開採困難，成本高，所以它每一天頂多就是100萬桶，100萬桶全世界前15名都排不進去啊，前15名都可以一天120萬桶，它100萬桶算是出產是有問題的，然後出產有問題，現在被封鎖，這個已經占他國家的最重要的收入來源了，又被他封鎖，所以封鎖的話，川普的用意很簡單，就是要讓你委內瑞拉整個經濟崩潰，讓你社會解體，讓你政治崩塌。他現在玩的是個遊戲，所以他要玩那個長期封鎖戰爭，長期封鎖戰爭。哎，我們只能嘆一口氣。可是這種戰術會不會成功？會的。他封鎖夠久就一定崩潰，因為沒有人敢援助委內瑞拉。哎，那個不管是中國也好，俄羅斯，我看不出來有誰有能力這個時候來援助委內瑞拉。那當時美國發表所謂的2025國家安全這個戰略報告的時候，就講得很清楚啊，中南美洲不許外國插手，所以什麼“一帶一路”啊都免談啊，這個什麼兩洋鐵路啊，都不用給我提了，什麼巴拿馬啊、前開港都會受到很大很大的壓制，而且它是用軍事力量跟你比拳頭，任何一個國家都不可能在中南美洲建立可以跟美國競爭的一種軍事力量啊，所以他在中南美洲予取予求，除非中南美洲有什麼比較變動大的革命啊，那即使如此也會被他鎮壓下去啊，因為武力啊就是一個硬道理。那川普是在擴大用他的帝國主義、殖民主義啊，再次的對中南美洲進行一種迫害、剝削式的殖民。委內瑞拉第一個例子。同時，他也不斷的恐嚇巴西、哥倫比亞、洪都拉斯所有可能產生左派政權的，都會被他這個恐嚇，所以以後中南美洲只能出現右派政權，不能出現反美政權這是他想要達成的目的。那其他的，他並不是真的需要去搶委內瑞拉石油，那只是一個說法而已。為什麼？因為委內瑞拉現在只是一天100萬桶啊，美國一天都1200萬桶啦，他根本不缺這個石油的供應，但他想要控制也就是說委內瑞拉你不可以用國營的方式來經營石油，你必須像蓋亞那一樣，把你的石油開採、提煉、運輸都交給美國公司，他要的是這個東西。好，我們所以看到川普這次透過他的殖民帝國主義，確實已經重挫了委內瑞拉。但是另外一方面，川普的另外一個目的，能不能透過控制石油來打擊中國大陸呢？這個等一下我們會請賴老師來幫我們做分析。現在有一個說法說，川普真正瞄準的其實是來自於中國他的影子船隊，因為呢，他本來認為這個封鎖的話就會掐斷中國的地下供油鏈，但是也有消息人士做了一個分析，他認為說這樣反而是有利於大陸
陸取得這個用更低的價格取得石油的，因為他們可以要求委內瑞拉使用接受戰爭條款，那石油就會大幅的折價，連這個滯期費都可以得到補償，等於大陸就有一個更便宜的石油的後門了。那再來就是在政治上，如果委內瑞拉一直被美國持續的施壓的話，或許會更傾向靠中國大陸或俄羅斯。賴老師怎麼解讀？在政治上，委內瑞拉其實本來就很依靠中國大陸啊。那在軍事這個部分，它是更依靠俄羅斯，所以你會看到它的軍事武器這個部分，大部分都是從俄羅斯來的啊。不管是蘇戰機啊、蘇凱戰機，也都是從俄羅斯，防空導彈也是。那它從中國大陸那邊進口的這個武器彈藥並不多啊。例如說像巴基斯坦的殲3啊、殲17，委內瑞拉就沒有從中國大陸那邊來。所以早期委內瑞拉的合作的夥伴在軍事方面更多的是依賴俄羅斯。俄羅斯在過去也派過他的艦隊，那麼到了委內瑞拉港口這個地方停泊，也曾經在美國要威脅委內瑞拉的時候，俄羅斯也曾經這支援過。但是在這一次川普的時代，我們沒有看到俄羅斯的軍艦或是核動力潛艦有到了這個委內瑞拉來。在過去拜登時代有，但是在川普時代沒有。這個對委內瑞拉的軍事安全這個部分，當然陷於不利的影響。在昨天，王毅有跟委內瑞拉外長有通了電話了，就是表達了中國的立場。但是由於在軍事方面，中國大陸沒有着力點，目前來說能夠做的就是在外交上，在聯合國內，那麼去支持委內瑞拉，然後對美國實施牽制的作用。但這個作用能不能產生大的效果有限。不過，如果說川普是打委內瑞拉的石油就能夠切斷中國大陸的油，這個想得太天真了。因為委內瑞拉的油佔中國大陸的進口油就4%。對，你看起來很多，但事實上對大陸來講，這個真的是零頭，因為4%並不大。所以對大陸來說，它這個問題並不大。但是对委內瑞拉來講，影響就很大了。您剛剛有談到了6成，每一天60萬桶以上，一般估計是60到65萬桶是賣到中國大陸，它構成委內瑞拉經濟收入、財政收入的最大的來源。那現在的情況是，當它被美國封鎖了以後，當然走入這種隱秘戰線的、隱秘運輸線的這種絕對會有，但是問題就在於委內瑞拉就必須要用更便宜的油、更便宜的價格來賣給中國大陸。而如果大陸能夠成功的建立起這筆這個美國的軍方所不容易查到的這個運輸線的話，那這個對大陸來講的話，反而是更賺了一筆戰爭財，也說不一定。所以很多的時候很難說，因為封鎖對美國來講不是100%有效的。好，這個封鎖石油的部分看起來美國的這個軌跡還沒有辦法達成哦。那另外一方面，我們也要來看到是說，這一回美國針對委內瑞拉直接轟炸它的所謂它號稱的這個有毒的船、反毒的船，到底有沒有構成戰爭罪呢？因為它轟炸完之後，它是拒絕公開它的炸船影片的，所以大家就在討論說，到底這個國防部長赫格塞斯他不願意公開完整的影片，是否有犯戰爭罪？等一下請酈將軍來帶我們看。那除了針對委內瑞拉之外，川普要持續的拉住控制住整個中南美洲國家，所以他更是破天荒宣布，接下來也會把芬太尼列入大規模的這個毀滅性武器。他也放話下一個目標就是哥倫比亞，但是呢，哥倫比亞都還沒有說話的時候，我們看到墨西哥已經出來說話了。他們這個出來說呢，因為主要的原因就是因為墨西哥是這個非法芬太尼的最大來源國，所以現在其實墨西哥也相當的緊張。酈將軍怎麼看？我覺得美國的國家安全戰略來講的話，它對於南美洲一定要極力把它壓制下去。那我們看到南美洲最近有很多的國家開始陸陸續續，不但跟中國，而且跟俄羅斯越走越近。我們舉幾個例子，包括秘魯來講的話，建立了前開港，巴西魯拉也跟中國有建立良好的關係。阿根廷把黃豆賣給中國，然後讓美國川普來講在那邊跳腳，因為他的豆農來講，那時候我們都知道嘛，由於關稅的問題來講的話，他的大豆賣不到中國，那反而阿根廷可以賣出去。所以就美国川普的立場，他一定要將南美洲這個壓下去，而且要叫他們聽話。那第一個殺雞儆猴的
那當然就是借這個馬杜羅的人頭一用哈，借着殺馬杜羅來警告南美洲的所有國家。但是美軍所用的這些手段確實是很惡劣的。在9月2號那天，他對加勒比海這個發動他是借口說人家這個船是走私毒品的船，他對這些船只用軍隊對他們來發動攻擊，那總共造成11死。那其中這11死裡面有2個人在第一波攻擊的時候並沒有死亡，還活着哈。那合理來講，你應該這時候他已經沒有抵抗能力了，也沒有反擊能力，你應該將人救上來當做一個人證，然後以昭告全天下。但是沒想到哈，美軍這個可能是赫格塞斯下了命令，直接將海上面還存活的這2個人直接就擊斃哈，然後讓死無對證。那講到這件事情，我特別講，這絕對是100%違反人道罪，也違反戰爭罪。我們國軍在1987年的時候，在3月份，在小金門的東港那個據點，那天早上是大霧，霧很濃，看不清楚。那個時候兩岸還沒有停止這個敵對的行為，兩岸還在兵凶戰危。所以那天早上，這個據點的官兵這個看到因為大霧看不清楚，也沒接到通報，就有一艘小船慢慢的接近他們的陣地前面。在這種狀況下，以當時這個的立場，一定按戰備規定一律擊沉。那如果說你沒有擊沉的話，守土有責的官兵是要接受軍法制裁的。所以這個東港據點的官兵就直接就開槍將這條船。這個準備將它擊沉，但是你知道那是木頭船，木頭船在海上是打不沉的，因為它會浮在水面上面。然後這條船失去動力以後，它就靠岸停泊了，靠在沙灘上面。那當據點官兵上去一看，才發現它是一艘這個越南的難民船但是船上的這種難民幾乎都已經不是幾乎了，有100%都已經這個死亡了。在這種狀況下，你知道這個國際對這個開槍的這個連長跟營長下達命令的營長，這2個人是什麼處分嗎？直接判死刑。所以這就是違反戰爭罪嘛。在當時兩岸還在戰爭的狀況下，你這個誤擊了，而且是那種情有可以理解的那種狀況下，因為大霧，因為來的又是一條木頭船，那又叫不停，我又看不清楚。那基於守土有責，他開槍，就當船上的人擊斃的狀況下，那這2個連長跟營長直接判死刑。當然後來來講有經過這個特赦減免來講免除死刑，但是2個人的前途從此也沒有了。對，所以我們比照那個例子來講，跟美軍這時候人家已經掉到海裡了，你還貿然在第2波開槍將他掃射而死，這明顯就是要死無對證。那第2個來講，這很明顯的違反戰爭罪以及人道罪。好，謝謝將軍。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好，接下來關心大陸的雙航母福建艦穿過台海，不是巧合嗎？我們等一下會關心，包括了山東艦也出來，還有004核動力航母上線在即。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來看到是大陸的航母時代是否正式的全面啟動呢？我們會一起來做解讀。昨天台海確實不平靜，看到中國大陸最新的航母福建號正式的航行，那麼穿越了台灣海峽。那另外一方面，同一天大陸第一艘自制的航母，這個是山東艦，則是成軍達到了6週年了。那在這個之際呢，低調的迎來了成軍6週年的這一年，是不是這個時間是巧合呢？我們稍微做一下回顧2019年的12月17號，當時呢，山東艦它就是在這個海南三亞這邊交艦的，舷號是17。那央視也做了一個定調，當時山東艦的整體設計其實是更優化、更合理的，可以搭載很多的艦載機，編隊指揮能力上就是可以更上一層樓的，也為後續包括整體在福建艦上面的研制打下了一個關鍵的基礎。山東艦上面有什麼主力？我們也來看到，就是它的殲15飛鯊戰機，它的一些優勢包括可以控制住。這個制空制海、遠洋的掩護、打擊空海陸島嶼，所以它被視為是一個海空作戰的一個多面手。好，節目一開始特別請教賴老師怎麼看了山東號
現在呢，在中國大陸的航母发展中，如何扮演所謂的承上啟下的角色？那它接下来对於包括了整個福建艦的研制是提供了哪一些關鍵的經驗？只能目前搭載殲15嗎？未來有沒有機會搭載殲35？賴老師怎麼看？殲35能不能上這個山東艦，要看它的重量了哈，因為我們都知道，由於沒有助推器的話啊，它就會涉及到它的重量能不能在這麼短的跑道啊，能不能夠推上去啊，這個會牽涉到未來殲35它有沒有為這種這個滑躍式的航母本身所設計啊。但是我們可以確定的是，福建艦它是殲35可以上，殲15也可以上，它反而是多功能的，因為它連這個空中預警機固定翼的它都可以上得去啊，這代表這個推力確實是非常的重要啊。為什麼山東艦會引起這麼高度的一個關注？最主要是因為它是完全的自主知識產權，也就是說，中國大陸在買的第一個，也就是完全廢棄的這遼寧號的時候，遼寧號買進來，它其實連動力都沒有。那不用講它的作戰系統，什麼都沒有，就是連線路也都沒有，而且當時烏克蘭也不給任何圖紙都沒有。那也就是中國大陸買下這個遼寧號的時候是一個殼但只是根據這個殼來去推斷了解這個航母本身的各種功能跟它的運作的方式。那根據當時的定位，就把遼寧艦認為是科學試驗艦，最早的定位是在於科學艦，也就是說，透過買的這個殼子，然後打造出第一艘的遼寧號以後，就作為一種科學式的研究，摸透了、弄清楚了以後，那我們看到它轉變成為訓練艦，現在就變成戰鬥艦了。所以它是經過這3個階段的一個發展，在這個3個階段的發展中，它累積下來的知識，就給這個山東艦的運用了，所以山東艦就是完全是在自主知識產權情形下所設計出來的。在這個設計的過程裡面，也就了解了這個配電的一個方式。它最主要的為什麼後來在福建艦，當時美國人說你福建艦絕對不可能用電磁彈射，當時的推斷是絕對不可能，因為電磁彈射跟蒸汽彈射不太一樣，電磁彈射它必須要在瞬間把它的電能給它到最大的容量，然後讓它能夠發射出去。那因此當時美國的所有的科學家工程師都說你絕對不可能。可是大陸在山東艦的基礎上了解的這個航母本身的配電使用，把它優化以後，當時中國大陸最重要的那位工程師，他本身就認為我們可以做出一個電磁彈射的。因為它是透過配電優化的方式，然後把這個電能容量，那它裡面就運用了很多的 AI 的技術在裡面了。換言之，也就是說，他當時的推斷說，當我要用它的時候，我可以把很多不必要的這個電，把它都節省下來，那麼用給這個電磁彈射來使用。那事實上證明它成功了。我想，這個山東艦對於中國大陸來說是非常重要的一個承先啟後的一個功能，是在於自己做出來的航母，那就有利於福建艦的發展。好，我們看到大陸的航母不斷的在進化。那另外一方面，我們如果拿來跟美國的航母來做比較的話，結果如何呢？我們也持續看下去。包括了大連造船廠現在在建的是004，它的004型的航母。南華早報在這邊特別做了一個披露，說004呢不只是大陸首艘的核動力航母，而且關注到它的噸位比美國福特號還要大最多20%，而且還可以配備4到5條的電磁彈射器，可以搭載90架以上的艦載機跟大型無人機。目前我們看到在艦載機的數量上面，福特號現在是75架，現在預估004航母可以到90架的艦載機，代表一個什麼樣的意義？那004航母不只是配備這個核動力，它的噸位我們剛剛說了，超越了福特號。大陸的航母真的有機會超越美國嗎？厲將軍怎麼看？馬漢的海權論，他講哪一個國家能夠掌握到海權，這個國家就擁有全世界的財富。那我們從歷史的軌跡也證明是如此哈。從歐洲最早的大航海時代，他們到亞洲這邊來，建立了很多殖民地，然後掠奪了很多的財富。英國因為它能夠打敗法國哈，
建立了所謂的日不落國。那現在來講，我們看到美國來講也是雄霸全世界，借着它11艘的核动力航母稱霸全世界，擔任全世界世界警察的這種角色。所以中國如果說是以前是純粹是陆權的國家，它如果說是國家未來想要致富來講的話，當然勢必它要發展海權。那發展海權，第一要務當然就是要有海上的這種航空母艦當做作戰平台。所以我認為中國繼這個遼寧、山東跟福建號之後，下一艘那究竟是這個福建艦的姊妹艦，還是傳統動力，還是核動力？哈，這個當然很多居民都在關心，也在推測。那據我推測來講的話，我覺得可能兩者它都有哈，可能這時候在建的這2艘，一艘是福建艦的姊妹艦，還是傳統動力，因為它的優點就是這2艘軍艦的官兵或者作戰性能很快可以進入狀況，很快可以學習。當然核動力來講是未來中國航母必須要走的一條路，因為從大概上個禮拜吧，在伊朗的外海裡面有一艘中國的貨輪。美軍就借口說這一艘貨輪是運送軍用物資要給伊朗，將這條船扣下來了，而且將船上的物資銷毀。那試問一下，如果中國的航母戰鬥群有這個作戰能力，遠到印度洋的話，那美國還能不能夠那麼簡簡單單的就將這艘貨輪扣押下來？对。那現在由於它的還都是傳統動力嘛，這3艘的動力系統還都傳統動力，那出門來講都要帶着奶媽、帶着補給艦才能夠行遠洋。那到目前為止，我們看到它最遠的地方也只不過到第2島鏈，甚至於說要到澳洲，但是好像還沒有去哈。所以我認為他為了發展他遠洋作戰實力，將來未來一定會有核動力航母。那最近也傳出說它的動力可能是土基熔岩的這種新型的核子反應堆的系統，所以我覺得這可行性以及可能性是非常大的。好，大陸已經目標計劃突破第2島鏈，往更遠的遠洋去航行。那可是對於目前台海在第1島鏈這邊的威脅到底有多大呢？我們一起來看，包括福建艦它不是穿越台海的當天哦，結果呢，我們來看到的是前雄3飛彈總工程師，這一位是張晨，他就說了，其實呢，早在民國90年，台灣就已經掌握，當時解放軍他們有規劃一個6個航母作戰艦隊的藍圖，因此當時中科院才會催生了這個初期研制150公里射程的超音速反艦飛彈，也就是我們所熟知的雄3飛彈。快要20年前，台灣就已經掌握到大陸發展的6個航母艦隊計劃。如果造出來，到底這個威脅性有多大？那接下來中國會如何運用這6航母的戰力？委員又怎麼看？張晨是我老朋友了，不過他這個說法，我認為是我們台灣軍方根本在吹大牛。第一個，雄3飛彈射程頂多200公里，怎麼打航空母艦？航空母艦的安全範圍至少600公里啊，600公里什麼東西靠不近啊？除非你有高超音速導彈。這個超音速導彈打不到航母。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啊，儘管說航空母艦遼寧號有通過台海1次，山東號通過台海2次，然後最近的這個福建號通過2次。對啊，一次是服役前，一次服役後。他也沒有辦法在台灣海峽作戰啊，因為台灣海峽不需要航空母艦，對，航空母艦是你沒有機場的時候才要航空母艦吶，所以對於這個要打台灣的話，火龍彈就夠了，又便宜又量又大。那雄3飛彈基本上是裝在台灣的船上的，我很不客氣的講，像 CSIS 的兵推，半個小時台灣海軍全死，要用火龍彈密集打5000顆一下來，機場全毀，指揮所全掛，包括陸軍總部全從地球上消失，5000顆火龍彈，誰擋得住啊？沒有人擋得住啊！而且火龍彈無法攔截，什麼都攔截不了，因為它的東西很便宜，你有什麼用？愛國者飛彈怎麼打？而且愛國者飛彈只要出現第一線就被打掛了，這是我們的問題。根本沒有連攔截跟抵抗能力，還講說150公里的船，可以發射雄3飛彈。第一次亂打的時候，就是我揭露的、啊，第一個時間我就揭露這個事了。那時候國防部長、行政院長、總統都還不知道。那聲價不是張晨告訴我的哈。那所以這2件事情不一樣。在談大陸的這個航母計劃，其實大陸在很早就有人在內部海軍研究說，我要做
都幾艘才能防禦台灣的，就像那個你講海權，他從海權論去推了，可大陸沒那個能力啊，2000年啊沒那個能力啊，他真正的突破是在什麼地方？是真的想做是1996年台海危機，2艘美國航空母艦靠在中國大陸沿岸，解放軍空軍就不敢動啊，就是對解放軍是很大的刺激。然後1996年他到2002年才買到瓦格良號，然後才從烏克蘭挖了一批的，差不多幾十個老工程師回來教中國大陸那年輕工程師如何去把這個改一改，所以才成功的。那真的說要做幾艘，他是邊摸邊做，但這個絕對跟雄三沒有關係，雄三一點用處都沒有，對航空母艦一點用處都沒有。